你一天人设，说他热爱好了，现在每天打我、卷我、骂我，我生活在水深火热当中。你们还觉得草莓是个好人啊？你们还觉得他是个好人？每天饭不足，你看我们这2天，今天就出粮，他自己要找我做饭的。他出来他不跟我吃嘛，我还每天还得跟着我儿子混了。找个好人就嫁了吧。伤心对吧？你说结了婚，你和我俩结了婚10来年了，不是我吐槽，不是我嘴碎，又来的。也正常结了婚10年了，谁家不开灶？卫生巾的那个有新老包装了啊，有新老包装了。草莓是我老婆的偶像，我老婆也是每天欺负我，这还比了太过比。结了婚10来年了，冷锅冷灶，我还得每天跟上路虎混饭呢。我都问张姐了，哎，你现在出去从客到走好一桶皮啊，你真是害怕了。火饭我把它炒回去。啊，商家浪过浪糟了，我要不给抖音，一天混多少8顿饭，每天吃点米线，吃点。哎，我说的对不对？我要是没有事业，真的我一天伺候的你和坐月子一样，一天吃上8顿饭，信了吗？那些逼数，家的你伙子人给你做饭的，而且事情有的让上价值了。还把排药都啊，从了8年把我送的小年月才小学，上一种8年把我送的3中，是为了给你做饭的。啊，上了1才，上了3中。完了，你初中念完就跟上你前男友去了粮食学校聊。那你管我的嘞？新的那一串了，经常让奶花跟疙瘩树的撩跑，新的跳整个是刷山。我说的对不对？咱们爱护没话题，爱护的饭还没让做的，家的你给我做饭来了，我不过在家的过夜嘛做饭，哎妈约上你了啊！好的，你给我做饭来了，你是个做记得了。你妈约喊是叫你报销出国的，你们那报销。你妈是叫你多国家东亚的，你们那做了。你妈叫你多订2出来给我涨钱，你们那涨了。我妈叫我吃软饭了，行了吧？好3年，这不得是不是？有娃娃什么办法？老天爷关了个子宫来，不是娃娃也不滚有。老天爷早给我安子宫了，我生。我是这2天不带怼人吗？咋了？你是因为我的嘴咋了？羞住了啊？咋就说过他去了？真的，我是长了个子宫，不好意思不生娃娃。你看，你不就是你活的不做饭，那不做饭的不一可逗了，那古包弄的还可逗了。也不就是你活的不做饭，你妈妈直播间不做饭的人可逗了，不做饭不上班的人都可逗了，我最起码还上班了。我老婆给我挣钱了，我不做都是我该死。哦，是倒是不该。你说我老婆生我养我啊？我们那约呢哈，约不好，有喊绑着了9块钱啥的，你当然晓得以后做对的，该叫他不一做饭。有本事了，你就给我拿张下钱，给我拿快包包，没本事了，悄悄的做好了就吵，不做了就殴打。这上些不一不给你做饭，那放的不一有好就是啥来着呢？上班子忙活喊拖的时候商业活的，就没让我老做饭是吧？你看我老婆真的可好了，又取消我这老婆，让我实现了人身自由。哦，吃不愁，穿不愁，喝不愁。哦，外头还要挣呢。给我生了个儿子，我这30岁每天都活上儿子了，每天跟着我儿子混饭，你后继有人了。不是，我就见不得的男人，也不一商也不做，一天饭也不做，哎真的交代过了来，也是结婚的时候钱只花下来，不过做饭就该死的。你看中这上期的创业是饺子，错，不烂。我说的对不对？对的可不对呀，很3年也不就这样，或者公寓不做饭。做了，就不做。我老婆可好了，真的。嫁过了我是从事海运做饭了，饭也不愿意做。就跟他一来，你那微雪的直播间，人家那话啥也不干。你们说我不识字儿，我就不识字儿，我就没念过书。我让我22岁的男朋友给我读着听。你看人家微雪，是吧？人们一说啊，你是骗婚的，不，我是骗人的，就结了1次婚。人家一说微雪，你就那啥，没念过书，人家微雪就说了，就没有念过。我40岁了，我让我20岁的小男朋友扛被子里给我念，我就听就行了，我又不聋。那做饭了，虽然说这个能量没有那么正完了，但也不至于我就天天做饭吧？啊，哼哼的粉丝们是不是？昨天他打麻将我卖货，今天他吃肯德基我卖货。我给你念。我说的对不对？啥女人了也学，露露，那不是你想学就能学到的。意思你分个手，你问你老公要9个亿，人家给你了，还啥女人了也学。现在我要能学上，我马不停蹄的学一下。我说的对不对？有的人说了3观不正，不要学伪学。我是气我自己不能学了，我不是说我不想学。有了9个亿要啥3观了？哎呀，真的9个亿了。9个亿。不用是22岁给你。那和3观没有关系，宝贝。我给你念吧。3观
倒是正，不要车不要房啊，不要家里面的2亩地，和人家老公结了婚，那倒是三观正，那不是也过得不好吗？人家现在不是也过得挺好的，那和三观有啥关系了？是不是？咱不一不掏二不坑三不抢吗？那我要碰上，我是碰上他了，分了手吧，我就是唧唧歪歪哭哭啼啼。那我要碰上王思聪了，我也得敲他一个篮子了，谁让我碰上他们？好女人得到名声，坏女人得到一切。他得到了名声，我得到了一切。理解容正，成为容正，见过容正啊？你以为呢？我说的不对。老婆，不要22岁给你躺被窝念。我不喜欢22岁的。33岁。我是说这个事儿了，你知道吧？我不喜欢，我就 MIANMEL免妹，认住了没有？不是，我不喜欢那22岁的，我是嫌他一咋地就说我不跟人家发的女人不该照顾了，那不该来的可逗的是我老看见哈。他就喜欢这头木脑的军马汉，那不是男人，就喜欢我的又有头油又有脚臭的这种男人味儿。